放在保姆家呢，其实我觉得信任基础很重要哦。你要找一个真的很值得你信任的保姆，然后其实我们要放手，然后信任他。现在在坊间也出现了很多好用的小物了哈。我先讲一下我之前的经验，我女儿现在已经9岁了嘛，所以当她1、2岁的时候，我们在家里会用这一种，就是小朋友在房间睡觉，那我们在客厅看电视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在房间放这个。就是这个是 camera 对着它，然后这一个就放在我们客厅的地方，我们就会随时看它的状态。好，这是传统的，可是它有距离的限制啦。对，听到宝宝在或者是翻身的声音，就赶快去看看它是怎么样。好，那布丁妈，你好像有一个新的小物要介绍给我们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我们家保姆还不错，是我发现了一个宝贝用的，而且它非常的好，是因为它本身是无线的，就是你桌上的那一个。对，它其实就是一个无线的产品。那你可以看小朋友，我们最怕他会去抓线，现在里面有一个无线网卡，所以他不需要再接网无线。所以它是放在你保姆家，对，它可以放在保姆家。那你怎么看它？我只要用我的平板或者是手机跟电脑，通通都可以看。你是用 App？用 App 的方式，例如说，我只要到 APP 这边来搜寻，这很方便呢，我就可以用，而且这个 APP 是免费的。那下载了以后呢，我就直接点开来，我就可以连线到保姆家。然后这一台机器就放在保姆家的某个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有些保姆他不太愿意让人家放，是。那我会建议说，当初我跟保姆沟通的点是说，它是无线的，那刚好保姆家也有无线的网络环境，所以我是直接放在保姆家。所以它这个需要有无线的网络环境。对，因为现在大家家里面其实都已经有无线的网络了，是对，很方便。所以现在这个画面是你宝宝的状况。对，我现在就看到，对，那这个其实它有麦克风，所以我可以直接跟小朋友，我可以叫他。你现在可以叫他吗？小布丁，他现在很开心，在跳舞哎。所以你在这边讲话，他那边是听得到的。对，那他讲话我也可以听得到。他要对着这个机器讲话吗？其实它里面有内建麦克风，大概5米左右的范围都可以收得到。5米还蛮大的。所以家里其实客厅其实都可以听得到。看看，例如说我可以放音乐给他听，例如说我可能直接播摇篮曲。它里面有内建，对，我可以用电脑的方式，也可以用 APP 的方式。那主要就是我们要跟保姆沟通啦，就是你保姆给我们放这个，那其实大部分的保姆应该会同意吧？当初跟保姆谈的点是说，希望他就是放在客厅可以让我看到的范围，跟他愿意让我看的时间，他开启这样子。那因为它本身开机很简单对，所以保姆使用上也不会不方便嘛。对，他想让我看的时候，他就按一下开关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跟我们介绍一下它的特色是什么来？其实它这个跟以前的不太一样哦。传统视镜面上你看到，因为它搭配的萤幕画面比较小。所以它的解析度都只有30万画素而已，那这个是 HD 的，所以你以前也试过其他种类的，是不是？我没有买，我买不下手，买不下手哦，真的。对，因为其实价格，我当初怀孕的时候就有考量说想要买，可是不便宜，要2、3千块。可是我买的就只有在家里用。那我现在买了这个。虽然单价高一点，可以在保姆家，然后你随时都可以看得到。而且像我不在的话，我就直接把它拿回家里放，可以看在家里的门口。变成家里的监视器。而且它其实它比较特殊，是我随时随地我只要有手机啊、平板电脑我都可以看。所以我就算出国不在，我也可以连回来看。是蛮方便，真的很方便。OK， 而且像这种新手妈妈对我来讲，因为我很怕冷，我都要穿很多。我老公很怕热，他寒流来都穿背心。那小朋友我带就会穿很多，我老公带就会穿很少。对，所以那像他这边其实就有一个温度侦测的功能例如说，有时候我会设定低于21度，就代表冷一点，我要给他添加衣服。然后你就要打电话给保姆说，现在温度比较凉了，要添加衣服哦。那他小的时候呢，睡觉的时候，他睡觉的时候，其实他这边有一些侦测的工作，例如说这声音侦测、这移动侦测。他在睡觉的时候，有时候可能会翻身，那我就会看到，这个有动作，我就看一下他现在是不是翻身，还是起来在哭。就是说他有哭啊，或是有比较大的动作的时候，你的电脑就会显示。对，这个 APP 就会提醒我，而且它还会录影。它还会录影啊？对，只要它翻身了，它就开始启动录影，所以我也可以看。它就自己会录了，不用你去按它。不需要，它就自己会录影。刚刚我们看到你小孩子很开心在那边跳舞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想要把这一段影像录下来是可以的吗？可以录在这个摄影机里面，也可以录在我的平板里面。所以你可以录在平板里面。可以。
非常的简单跟方便。哦，对好，所以这个是你遍寻很久之后发现是一个很好的工具，就对了。对哦 ，OK， 好，那一般的啦，一般的传统这种监视器，就是我女儿小时候在用的这一种，跟现在这种比较高科技的最新型的监视器、监听器，你觉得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？以前的话，它就是比较偏向于说，你的监视器跟摄影机，它们两个其实要在同一个区域里面，所以大部分都只能在家里使用。对。对，而且它的荧幕看到比较小，可是现在这个平板电脑看起来就是100万画素哦，所以传统的它的荧幕也比较清楚，对，然后那个位置也比较宽广，对，角度其实会有影响，会有差，是，而且呢，这个平板电脑、手机它可以同时10个人一起登入进来看。所以我现在在看，我先生他你先生也可以看，对，可能外公、阿公、阿嬷都可以连进来看。可是传统的就只有一个专属的荧幕，你要是不见，你可能还要再买一套。哦，对，那像这个的话，就是它本身自己有麦克风跟喇叭在这边，它自己有麦克风跟喇叭，对，所以我可以跟他双向语音去做对谈，可以去跟他讲话，对，而且他讲话我可以听得到，非常的方便，真的还蛮方便的。好，所以跟传统跟现在其实就有很大的一个进步。那我想也是因应着现代妈妈的需求啦，因为现在职业妇女很多，那大部分是给阿公阿嬷带，那我觉得这不一定是放在保姆家方便，就是你如果是给阿公阿嬷带的时候，你把它放在而且阿公阿嬷接受度很高嘛，他不会不让你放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放在那边，然后想要看小孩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点进去看，而且保姆知道有这个镜头在。我想他也是会真情流露了，因为他如果要演的话，他演得很累啊，他要把镜头稍微挪一下，才能发脾气嘛。对啊，你通常一天会上去几次？一天不一定而且像这种在家里看的话，因为有些像我们上班族，有些公司的网络会有一些防火墙的关系，会挡掉，会看不到。这种 APP 的方式，它不会被防火墙挡。哦，对，我都走到哪里，我都可以看到哪里。那所以，我在公司的话，我通常就是会，在他吃饭的时间，看一下他吃饭的状况。是，好，所以其实妈妈真的很会搜东西。妈妈为了让自己放心，然后让就是也更能够随时的关心孩子，所以现在有很多的产品产生，然后妈妈其实也都很愿意去搜集这样的东西，然后去揣看。其实我觉得这是件很好。